雁鸻为雁鸻科雁鸻属的鸟类，身体长约22厘米，头顶和上体为褐灰色，尾上覆羽白色，尾羽身叉状如雁，头部和上胸淡灰色而带有一黑色半环，下胸向后由淡棕黄色渐转白色。主食昆虫，为蝗虫的天敌，于飞行时用嘴兜捕或自地面啄取，兼有雁和鹬的特性，卵产于地表稍凹处。雁鸻是鹬形目雁鸻科的保育类过境鸟，嘴黑色，基部红色，脚黑色，过眼线黑色并向下延伸到喉，全身大部分为黄褐色，腰至尾上覆羽，外侧尾羽白色，飞羽内侧尾羽黑色，腹部至尾下覆羽白色，翼下覆羽红褐色，在台湾为保育类夏候鸟。